就是其他的亲戚已经走了，我们是最后一波，然后我们姊妹几个人准备去下塔古道，在那儿住一晚上，然后再返回来，在我舅家再住一晚上，然后我们就去南疆喀什那边了哈。然后，哎呀，这几天哈，哇，因为新疆哈，它黑天晚。基本上晚上10点好像是才开始到晚上，然后我们每次旅行回来哈，都已经就是10点多了，然后吃饭那么多人聊天，基本上都到那个12点多才回酒店，快1点，然后睡觉我睡觉又慢，差不多都2点多睡觉，然后每天就是这几天就没有一次在1点钟之前睡的觉，旅行就是个可累人的事儿了。我表弟安排他的司机来带我们去吃那个当地这个伊宁比较地道的这个叫啥来着？奶茶，然后喝奶茶，然后烤包子，对，烤包子，然后那个再让他带我们去看一看那个喀赞旗。就是那天我不是去看喀赞旗了吗？可是我姐我哥他们没有到，那天晚上他们才到，他们没有看到，所以安排我们再重游一遍。啊，是闽宴。哎呀，没开门儿，闽宴没开门儿，他在那请示呢，没开门儿，人家还没醒。这咋事儿？这不手擀面吗？我们就在后边那个街头小苍蝇馆子吃他们的，刚才还吃了一种叫窝窝馕，我觉得没有那种馕好吃。刚吃面，你买那个哎，你看它有的是那个带圈儿，有的没圈儿。它2个不一样啊，2种啊。圈的，我这没要一样的。啊。那个你吃过了？早餐没吃，就是这是奶皮子和那个茶叶和牛奶是吧？放点盐。对。啊。咱这没喝过以前。我喝过，我好像。哎，这还有油呢！就是奶皮子哦，奶皮子的油。今年喀赞旗民俗旅游区为了展现这一传统交通工具，同时也解决当地马车老人的就业问题，将马车作为喀赞旗环线游的主要交通方式。啊，吃葡萄了！哇，这葡萄真多！哎呦，你看下这个几公斤？1公斤。哦，好重啊！你们看，来，上这儿来。不去。
像喝了一杯冰冷的水，然后用很长很长的时间，一颗一颗流成热泪。你知不知道寂寞的滋味？寂寞是因为思念谁？你知不知道痛苦的滋味？痛苦是因为向往着谁？你知不知道？你知不知道？你知不知道寂寞的滋味？寂寞是因为思念谁？因为这是果啊，没有叶，光有果。好听吗？好听。再来一首。再来。哇，这真好看哈，这个顶，这个顶多好看。我们现在是叫什么公路？一招公路。一招公路，然后有37公里比较险峻的路段哈。我们从现在，这就是起点，已经开始进入了。前方连续转弯，请慢移。一招公路号称小独库公路，小独库，然后它那个险峻程度要比那个还要险。是后面是白石峰是吗？后面是白石峰，然后我今天又吐了。刚才本来是那个准备下来说喘那个换个空气，喘口气儿哈，然后看看白石峰，结果这一下车一折腾，全吐出来了，跟那个摩洛哥那次吐一模一样，把肚子里的东西全吐了，现在舒服多了。然后这个是3000多尺的海拔，3000多尺。然后一会儿我们就开始下坡了。一招公路哈，其实还没有想象的那么危险，其实还可以。换房了，开了几个小时了？换房，开了好几个小时了。咱们俩没有地方放。从12点开到了5点了，啊，5个多小时了，开了5个多小时。现在到了昭苏县，然后在一个小镇的卫生院里，就是因为我姐夫血压高，高压160，低压120，然后呢，出发的时候。他就有点感冒，结果我今天好像也被他传染了，因为我刚才量了量，因为我这嘴唇发紫，我刚才量了量，我是38度，然后有点头晕，上对面的药店开了点药，又买了一个体温计，然后头晕的比较厉害，没有其他的啊，这中间今天路上还吐了，这2天睡眠也不好，休息也不好。已经7点多了，刚做完心电图。然后嗓子特别痒，然后等着看看给他调点治高血压的药，我们再去那个酒店。我说我今天上午怎么觉得不舒服？我还以为是睡不好觉的关系呢。这我也不知道是不是阳了。然后我想买那个核酸检测，药店说现在已经没有了，不检测了。他说现在都是流感。突然间，他要病的呀，你赶紧给他喂他，他喂他。哦，他喂他。哎，你看人家这个小街道还挺整齐，统一的栅栏，看了吧？对，应该是政府要求。政府整的。是真的吗？不是吧？淘宝啊？假的。假的呀？假的！哎呀妈呀！啊，这样的，哎呀，假的。啊？咱从出来一早是。这边颠簸好几天了，有点受不了。是，你要是觉得不舒服，就是不去。我觉得不，因为还是那个啥，对。只有那个挺凉快倒是哈，阴面凉快。你说工人，他那原来是雪山，原来就是，现在都化了。化了那就不是雪山了。我今天早晨起来不发烧了，然后就是拉肚子，一会儿吃完早饭看看还能不能控制住哈。
如果没问题呢，就可以去了，要不然我就不去了。其实我都去过了，去不去都行。原来准备我姐和我姐夫都不去了，然后我也不想去了，然后现在一会儿吃完饭看看情况，我就是咳嗽的嗓子有点哑了，受不了了呀！刮上了，呀！哎呀妈呀！我天哪！它咬你呀？它腿，它爪子刮上了。我天！我想帮你啊。它抱住，完了还得给解开，得是这样的。啊，对呀，我也不敢整啊。我也不敢整。它刚才吱吱叫呢，你听了？那你也没别的办法呀。那会儿短，完了变成这个。没事，它不会咬着它的。我咬不着。它不会咬着，它还在那个。哎，不是，它知道是。哎呀妈呀！真咬！哎呀哎呀，可别走了。要不然我们救不了就别整了，我们在这儿它害怕。哎，我第一次听到兔子这样叫。哎呀！你看它来咬来了。不，咱整不了，咱。哎，这回来援兵了。别刮衣服。这咬人。哎呀，救你呢，你别叫！哎呀，抓住了，穿里了是吧？哎呀，还他会整，这咬人呢。别咬着你手。这个毛全部是进去。粘住了，这是野兔子是吧？野兔子就是。可怜，我们不敢整，想救它也整不了。疼啊！哎呀，别咬着你手！刮肉里了，这什么事儿呢？皮刮皮上了。你看它这不叫了，它知道你给它弄它。哎呀，跑了！哎呀，太好了！哎，你太好了，姐，太好了。完事儿那个啊，我们订那个事啊，你是维族人？维族的哈。哎呀，太好了。他这个腿骨头没受伤哈？没坏哈。没坏。哎，太好了。好了，谢谢，再见。这个地方一个人都没有，一个游客都没有，有兔子，有乌鸦，有鸟，然后有矿物质的河水，白白的。地方是在玉湖景区里边一个开发项目，应该是一个度假村。现在沿着这个木栈道爬到顶上去看看风景。现在到这儿了，这个都可好了啊，是漂亮的，这湖还真是漂亮，颜色。什么山谷里的一种。我以为这是那什么沟呢？不是，这是正在施工的小别墅，应该是不错，很有特色。然后这边的湖水呢，阳光比较充足，看着没有那么蓝。
我们昨天在那个下塔古道那边不是没有去那个景点儿，然后去了这个玉湖哈，就又回到了我舅舅家。然后我昨天下午呢，就又开始傍晚吧，就又开始发烧了。昨天一直烧到了38.7度，到了晚上将近12点的时候退烧了。今天早晨这会儿我刚醒哈，还没有洗脸。现在呢是不烧了，正常体温正常，就是有点恶心。然后我们今天11点，就离开伊宁去喀什，所以还不知道怎么样哈，我还不知道这个坐车会怎么样。给我舅的这个红包哈，当时在那天就是寿宴上，我舅舅坚决不要，后来就是我表姐，就说那不给了，我们就收起来了，收起来。就昨天他们临走前就藏到了我舅家的一个地方，然后他们上飞机以后告诉我舅舅了，然后我舅舅呢，因为他们比我们早走了1天嘛，然后我舅舅又找到了以后呢，就是每个人的红包里抽出了100块钱，就把剩下的给他们寄回去了，然后今天早晨又把我们几个人的红包退给我们了，他说就只要100块钱，然后昨天又给我们每个人带的礼物，我表弟给我们送的每个人1套的这个护肤品，就是说是这个是薰衣草系列的护肤品哈，这一盒要2000多块钱呢，给我们1人1套，然后1人2斤那个葡萄干我没要，让我姐他们分了，然后后来我舅妈又给我找了点杏干哇，这啥煮了这么多，我们来了以后就扫荡了一遍。就我刚来那天还密密麻麻的呢，你看现在就剩了10几磅了。它这个玉米特别好吃。哎呀，当时就割掉了。还有呢，太多了。哇，西红柿还是挺多的。但是西红柿不是好吃，我吃的。对，它的口感一般吧。现在这个卖的水果那种东西啊，对的。那种只有水果色的，对。黄色的，还有那个对，这种摘的感觉挺好的。这个我摘的，他摘的是红色，我摘的是黄色，看看哪个好吃。这离城市最近的机场了，就在这伊宁。这叫什么机场？伊宁。伊宁机场。就叫伊宁机场。对。一般都有个小名哈。那个里面还有苏联一个陈列馆在里面了。这是苏联修的机场。对，这个苏联的原建的机场。你看那个字，伊宁。现在已经在伊宁机场准备去那个喀什了。然后，哎呀，刚才拉肚子，我感觉可能是与我吃的那个药有关系。那个药哈，副作用我查了一下，就是头晕、腹泻，所以我就把药停了。哎呀，这肚子特别的难受，没有力气。然后今天也发烧2天了，然后再加上拉肚子，好像一点劲儿都没有。站时间长了，感觉都不行，老想蹲一下。这真小，这些测车这么小飞机。